你有多久没见过儿时的玩伴了？20年后还像从前一样吗？Hello， 铁铁们，这不到周末了吗？我们也出去潇洒一下子啊！今天跟我从小玩到大那几个好哥们儿，我们出去吃点鱼，上水库带着我老弟去。这个啊，是我头号铁子啊！我先来接着他。走，当时东明有2个小孩，小时候挺傻的，骑自行车往水坑冲，那就是我俩啊。你俩揍我。这个是2号铁铁啊，小时候我俩家是邻居，在一块卖肉了，我就揍他，他不服，完我还揍他。你个滚！哎，你说今天我们都一对一对的，就我老弟哈，你对象呢？马上到，马上到。这是3号铁铁啊，小时候我俩玩可好了，鼻子不知道还有没有疤了，然后一铁格尺给他飞上了。真累！哎呀，你是有多累呀？真累成啥样了？可不，真累，这确实是真累。真累。这个是4号人物啊，小时候上他家就为了蹭电脑啊，就上他家玩电脑去。小时候我家没有，走吧，出发吧。哎，终于，咱今天就喝这个啊，远明老酒。远明老酒。上回我在我鹏哥他家喝过，喝完老舒服了。哎，你这酒还不贵，100来块钱，是吧？啊，我天天喝都不带心疼。今天就干这个。哎呀妈呀，看这帮人一来了就在这玩上了。马上上劲儿了，这衣服这字儿真贴切呀！没了，行了，别压了，一会儿等你压出来，人都洗完了。吃上来了。都咸了，他觉得酸香。哎，真好吃，假好吃，香，一点也不酸。睁着眼说瞎话，你看给二姐酸的，牙都快掉了。真不酸不酸？不酸。你再吃口。你是不是酸？酸是我的。小雨，小雨真不酸。不吃。你媳妇说不酸，你尝一口。人家也酸儿辣鱼，你多吃点不行？尝一口。不信那媳妇话。真好，这地方惬意吧？惬意。看这小院多舒服呀！到了吗？到了，来吧。看这酒啊！见过。哎呦我去！到时候我就拽着车走。行，这大瓜真香。你来吃鱼了，吃大瓜子了。咱先整一口。来，干了啊！干，要不？这汤俩干呢？喝两这下里加层。不用。好。来。你就得赶紧吃啊！好呀。哎呀！这玩意儿你们吃那个鱼。让我们一起闯荡，不管前路何也可以，随便你怎么说。来，整一个，干啊！来。这个好看。你不放弃的理由。我想看看嘛。你可是粉梅这套，我衬你。真的。多年以后，你记得当年的朋友，就已足够。这是王宁让给你的我喝。氛围好，喝不多啊，随便造。氛围好，喝不多，一会儿回家媳妇开车，到家媳妇还得管我们叫声哥。你说这小生活是不是乐呵呵？是，纯他妈作。鱼都盛进一式，现在开始，好，来。你要吃这个吗？这儿呢。这干了，喝那么快啊？来，新年快乐啊！哎，生日快乐！就这样，就这，这就是男人。你不放弃的理由，让我们用了啊！什么大风大浪，再累再苦也要挺在心头。走啦！看这喝完了，媳妇带着回家多好呀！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这个也是媳妇带着回去。拜拜，回家了。咱也有媳妇儿，走，回家。